以后此事无需再议。今日的折子，全都是劝诫圣上选妃一事，可谁知惹得圣上大怒，直接废除了后宫选妃制度。哎，是啊，历朝历代尚未有过此举啊！这……哎，要我说呀，除了后宫子嗣一事，如今的圣上确实是名利情面、赏罚分明的好皇帝啊。说的是啊。 快走！磨叽什么呢？还以为你是当今圣上呢？也不看你现在什么身份。是啊，当初你中间颠倒，残害忠良，屠诛无辜的时候，就应该好好想想后果。要不是当今圣上仁慈，你早下地狱了。三，二，一。此乃绝命散，你提前把解药服下。 杀他们于神不知鬼不觉当中！圣上，您终于回来了。仲花这种事交给内务府就行，您何必非要亲自动手？ 朝堂上的说辞，朝起暮落，生生不息。世间风动，宛若心动。看，哇，竟然真的被圣上养活了。朝起暮落，生生不息。只求这束木槿花，千重红锦，只求这束木槿花，偏偏都关于你。不问春秋，融化在我的脸颊，都放风化。成为了留下。开始的我们，一字一句不曾有谎话。 君王三宫六院，才能获得各方势力的支持，稳定朝局。难道圣上是被江家那罪臣之女给迷住了？好不容易才有了如今的盛世，可千万不能毁于那妖妃之手啊！
你我终究不过走了个过场。这是今年新出的龙油黄茶，可暖身。快尝尝。听说圣上废除了后宫选妃制度。圣上可知，历朝历代从未有过此举。圣上才刚登基，要想前朝稳固，后宫必须充盈，才能巩固统治。若此事，就是为了说此事吗？圣上，我只是想告诉你，我说过，此生永不纳妃，终此一生，只爱一人。我是谁？我谁也不是。小楚，你别再自欺欺人了好吗？你凭什么以为你能等到我？因为朕是圣上，朕心已定，朕只想纳你为后，有错吗？就算圣上封我为后，圣上也得不到我的心。我不信，我不信你从未对我动过心。君王之心，自古君王多薄幸，最是无情帝王家。我绝不允许自己再重蹈覆辙。小彻，从始至终，我从未对你动过心。若未曾对我动过心，何以解这情苦？
别过来！不要，不要！你若继续一意孤行，罔顾天下百姓，我只好以死明志。好，好，我答应你，我以后不会再打扰你的生活，我会成为一代明君。求求你，求求你好好活着，求你好好活着。圣上金口玉言，定要说到做到。从此你我一别两宽，各自珍重。开始的我们一字一句不曾有谎话，后来惹谎言整个自挣扎。伤人的话难免回家，你是留不住的人却又放不下。你困住我的远方，困住我的遗忘，你一眼我便慌张，自不觉的荒唐。你我终究不过走了个过场。你困住我的欲望，困住我的城望，你呼吸的荒凉，找行人来人往，也许还为你散场，在这人海茫茫。策，策，策，启禀圣上，皇妃命是保住了，只是皇妃本就体弱，长期使用紫荆花粉导致花毒进入肺腑，如此一遭已伤其根本，何时能清醒，卑职也无法预见呐。求求你快点醒来，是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圣上，朝臣等您过去商议纳妃之事。圣上，圣上，这样下去，皇妃还没醒，您的身体就要坚持不住了。